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二，今天出来钓小杂鱼。靓仔要不要上镜？来给粉丝朋友打个招呼。也是单元了。这个一晨今天打算爆香，已经准备好了啊。那香的好大啊，36箱。好了，我们已经上船了，整点出发，阳明码头，海哥的船啊。哦，到达钓点，开喽，下竿喽，看看有没有货，放下有没有马上咬。这都是冰过了，等下再加啊。好，到底了。没料到，好漂亮，长大一点再来啊！再见。好了。飞跳，双飞啊！好大噶嘛，唔要佢，你嗰個唔要啦，就攞上講得啦。这都是什么鬼？哇，好靚嘅。哎呦，要顏色。高就冇可能高啊，有。可以嘢咯，你嗰邊有啊有，冇人報呢邊啦。係有雞釣啊，我哋嗰邊都有啲雞釣，玩得4個位，係4個位先。一镜到底，看看放下要多久？终于。好，到底了。手线来了吗？有了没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还没有，有了！哎呀，来了！哇，有点重。来上来，吃双飞。看，哎呦，踩一脚，继续啊，战斗不要停。3钩，串钩啊！口中啊，用了17号牵诱钩，子线是6号。12，还没到底。好，到底了。10、9、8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来了！哎呦，10秒。水深10几米。接近20米。哎呦，又是一条鲤鱼，小鸡鸡。好忙。
在连杆中。好，到底了，64个树，哎，中，60个，上来一，哦，好猛啊！哦，这条有半斤啊！叫小鸡鸡找海哥啊！认准这个黄色的海钓1号。不会钓鱼的也没关系，咱家全程主导。哇，好生猛啊！啊，马上到底了，到底了，10个树啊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还没有，好痛啊！哎呦，上飞啊，好吓！哇！妈呀，累死了！上飞，上飞！哎呀，我都成了3颗，又是上飞！抓大細啦！太爽了！港口啊！来到这里没有停过，抽啊！放下就有啊，都有了。哇，这是3飞吗？哦，拖了一口。差不多。2条。很大娘吗？哎呀，不要跑啊，兄弟！哇，後邊嗰個哥哥一直雙飛未停過，終於啦！
不拍了，惶恐。哦，海钓鱼号又开始了。哎呦，鲍鱼时间。这一箱。还有一桶。轮到我了。现在才几点钟啊？9点多啊，是吧？11点20分啊。好，上半场，海哥啊，要钓鸡仔，找海哥。Very good。睇嘢啊！呢條應該係粗嘢，目測有半斤。屌，得3兩啫。呢條冇錯噶啦，粗粗地半斤。哦，兩飛。雞嚟啦！雞仔嚟啦！小半桶，再接再厉。这个靓仔，是不是你钓的啊？爆了！可以啊。嗱，釣咗支竿上嚟，嚟攞支竿上嚟先，攞上嚟先。係一支嘅，琴晚收工前跌，今日開工前執翻佢，好嘢。小二哥，你支竿執翻㗎啦，睇咪仲有條魚喺度先。琴晚俾條魚拖落去，今朝一早啊執咗上嚟啦。有條魚喺度，睇下有冇條魚先。乜咗啊？哦，冇魚咯，得支竿咯，斷咗啊！唉，走咗條魚。